是来自青春有你3的训练生于景天，谢谢青春制作人送我的第1阶段礼包，是由果粒种送出的果粒星球礼包。我们来看一下有什么东西。我也看到一个毛线帽，这特别好看，蓝色毛线帽，现在把它戴上，看看这里，还挺好看的。OK。还有一个毛巾，可能是给我们太累的时候擦汗可以用的一个毛巾，是的。然后我们看看还有什么呢？就我们这还有一个果粒种，很重哎，哇，实心的果粒种。我一直很好奇，它要是把眼镜给戴下来是什么样子的，肯定会更帅。我还看到了有个胸针，我们把它别在我们的毛巾上面。是不是特别好看？是我们青春有你3联名的果粒种小别针，还有他本人也在这儿，本种。为了感谢大家帮我解锁这个礼物，我给大家分享一个3连拍吧。谢谢大家给我解锁的礼物，我也会继续加油的。记住，我是大厂真果粒男孩，再见，拜拜。